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资工一的 Snoopy。今天我想要跟大家介绍一本书，0.5秒挑中你，让机会增加20倍的印象锻炼法。一开始我会简单地介绍这本书，再来我会透过书中的内容，告诉你如何提升印象能量，最后会有一些简单的练习。首先，为什么我想跟大家介绍这本书呢？因为书中的一句话深得我心：印象会决定一个人的生命得失。你可能会觉得这么说有点夸张，但我想请问你一个问题：你觉得成功最快途径是什么？我觉得是遇到贵人。如果你在求学生涯中遇见一个肯帮助你的贵人，你不觉得你的求学生涯会顺遂许多吗？而要怎么让贵人在茫茫人海中看到你呢？我觉得印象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。那我们要如何提升印象能量呢？首先，你可以学着追求满分。你可能会认为人生在世，求及格就好，为什么我一定要汲汲营营的追求满分呢？我要告诉你，你可以这么想。但是如果你就这么直白地表现出来，那么你可就亏大了。想象你今天是一个面试官，有2个人来找你面试。左边这位一进来，他就说：“面试官你好，我一定会努力做得跟大家一样好的。”而另外一位他这么说：“面试官你好，我一定会努力超越其他员工，让公司更加完美。”如果是你，你会挑选哪一个人呢？左边这个人他可能没有给你什么不好的印象，但是他却给人一种只求及格的感觉。而右边这位透过他追求满分的渴望，散发出一种强烈的进步气息。而这种强烈的进步气息，不是人人所喜欢的吗？如果我是你的话，我就会选择右边这一位。除了追求满分之外，我们还需要做什么呢？我们需要反复练习。以打招呼为例吧，你一定看过2种打招呼方式。第一种是这样，第二种是这样。早啊，你今天过得怎么样？你觉得哪一种打招呼方式让你印象比较深刻呢？我想一定是后者吧。那你觉得这2种打招呼方式的差别是与生俱来的吗？我要告诉你，你错了。会有后面这种打招呼方式，都是透过反复练习，一次又一次的打招呼而来的。连这么简单的事情都可以透过反复练习而有所进步。想象你想成为一个让人印象好的人，仔细的观察他的一言一行，然后加以反复练习，那么你的印象能量也会有所提升的。第三，我想要请大家看清场面，在重要的场合做一些让人印象好的事情。最后，我想要请大家发表宣言，努力告诉大家你想要变得怎么样。大家就算没有办法帮助你，至少他们也不会害你。因此，这是一件非常简单，但是却可行的事情。以减肥为例吧，如果你跟大家说你想要减肥，大家一定可以好好的帮助你，可以跟你分享一些低热量食谱，或者是跟你一起运动瘦身。那么，就算他们不能帮你，他们至少也可以少约你去吃宵夜，或者是送一些食物给你吃。透过这些简单的方法，你就可以有效的提升，你就可以有效的进步。你不觉得这是一件非常容易的事情吗？再来，我想要书中有一些简单的练习，可以让我们有效的提升印象能量。想象前面有一张桌子，把你的手贴在你的下巴，然后把手肘靠在桌子上，这样子讲话，你会发现，我的下巴都不会动，但是我的脸的上半部需要努力的运动。没错，笑是透过脸的上半部而让人觉得好看。透过这简单的运动，你可以多练练你笑容的肌肉，让你笑得更加漂亮。说了这么多，你可能忘得差不多了吧？我想要请大家做个简单的回忆。印象会决定一个人的生命得失，还有提升印象能量的4个大重点。最后，你可以透过一些简单的练习，让自己印象更加提升。说了这么多，无非就是希望大家记住这些秘诀，创造属于自己的强大印象。谢谢大家。